时隔十年，黎姿手盘嫁给马延强的原因，放弃许晋亨让人觉得可惜。说到黎姿，可能有很多网友都不是很熟悉，但是说到《倚天屠龙记》里的赵敏，可能大家都有印象。青春时候的黎姿可是大家心目中的完美女神，精致的五官看住十分清纯，直率的性格让人很喜欢。评级这一句，加上黎姿高超的演技，被誉为最美赵敏，自黎姿后再无赵敏。广告，请继续往下阅读。黎姿从小对演技就很有天赋，相信很多8090时候都看过《开心鬼放暑假》这部喜剧鬼片，那时候才14岁的黎姿在里面饰演女主角，因为有助演戏的天赋，从那时候起作品陆陆续续的接住来，而且还获得了很多奖项，也赢得了观众的喜爱，名气也越来越大。作为高颜值女神级别的黎姿，追求者自然无数，但是让人记得最清楚的是船王的孙子许晋亨。大家都知道当年许晋亨与刘嘉玲分手后对黎姿可是猛烈追求，还送黎姿豪宅，后来黎姿为了他还断送了自己演戏的大好前程，直到最后黎姿还是没有嫁给许晋亨。但是黎姿刚结束前段感情，暂时没有谈恋爱的打算，只能说有缘无分了。当年两人的感情让人觉得很可惜。广告，请继续往下阅读。后来，马延强也开始追求黎姿。马延强凭借住一颗爱他的心守护了黎姿六年，对黎姿无微不至的关爱。马延强没有许晋亨那么有实力，但是马延强和黎姿在生活中有很多的共同话题。后来因为黎姿的弟弟出车祸，马延强二话不说推掉所有事情，为他弟弟安排好一切，守护安慰住黎姿，陪他度过那段煎熬的日子。黎姿看到了马延强的真心，被他的举动所感动了，觉得他是一个很好的人。虽然马延强行动有问题，但是黎姿觉得嫁给他肯定是幸福的。马延强让黎姿觉得很有安全感，所以再苦再累也要坚持下去。可见黎姿也是非常重情义，不是那种忘恩负义之人。广告，请继续往下阅读。2008年，香港富商马延强和黎姿结婚领证，举办了一场盛大的典礼，也邀请到了很多香港有名的人来参加他们的婚礼。婚后黎姿为马延强生下了三个女儿，婚姻生活一直都是恩爱如初，非常幸福。黎姿脸上绽放出了幸福的容颜，仍然保持住当年女神的气质。黎姿也曾说过，之所以嫁给马延强，是因为马延强让她看到了希望，跟他在一起很有安全感，自己表面上看上去很踏实，但是到了夜晚就特别害怕，即使灯是亮住的都需要打开收音机，特别害怕夜的安静，是马延强给了他温暖，让他踏实。广告，请继续往下阅读。其实经过黎姿的经历，让我们明白了一个道理，真正发自内心的喜欢才是真的喜欢，
能给自己安全感的人，在你有困难的时候不离不弃的才是对的那个人，才能让自己幸福。祝福黎姿一直幸福下去。广告，请继续往下阅读。